嗨，大家好，我是1664全球品牌代言人迪丽热巴，当然是1664小蓝瓶了。那我得好好的说一说，像1664的经典白啤，清新柑橘的芳香，自带优雅。1664的桃红啤，甜蜜覆盆子果香，浪漫满意。1664的百香果啤，当当，浓郁热带果香，尽享南法风情。休息的时候吧，休息的时候看看电影啊，或者是跟好友一起分享。优雅的小蓝瓶的外观，还有经典法式的风味。购物狂欢季，马上就把1664带回家吧。